然后天罡还是在我那期这个太阳的这期视频里说，听说铁之前聚变放出能量，铁之后是裂变产生能量。不是，你既然前面说的是核聚变，那后面就还要说核聚变。铁之前的话，聚变就是元素聚变，原子核聚变的时候是释放能量的。铁之后呢，是等于是原子核聚变是吸收能量的。所以的话，就是说，以这个恒星核聚变之后坍缩而形成的这个材料，才形成的这个化学元素，最高只能到原子量是铁。那比原子量再高的这些元素是怎么形成的呢？实际上是形成于一个超新星爆发。我们现在的认识就认为是超新星爆发。那超新星爆发为什么就能够形成更高的这个原子量更高的这个元素呢？实际上就是你可以把超新星爆发的时候这种巨大的这种能量释放产生的高温高压理解为一个粒子大炮，用粒子大炮去轰击原子核，那就有可能产生更重的原子核。实际上是这么一个概念。包括我们自然形成的这个原子，在自然界能够找到的原子的这个最大的原子量，就是最大的这个原子系数啊，我记不太准了，90几吧，90几。但是现在你要看化学元素周期表，120几、130几，我现在很久没看过化学元素周期表啊，可能120几、130几，那些就是超过自然界存在的那些元素是怎么出来的？实际上那都是人工制造出来的。那都是这些科学家怎么制造呢？是用科学家用粒子大炮轰击出来的。所以国际上有规定，就是这种元素，它只要存在超过一个预定的时间值，那就算它是一种元素。实际上是这么一回事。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就是说，所以正是因为有人类已经通过用粒子大炮来轰击原子核，然后来生成更重的原子核，那个原子系数更高的原子核的这种实践，所以大家才会认为说，哦，应该是超新星爆发。超新星爆发就是用粒子大炮，无数门粒子大炮在轰击原子核，所以才形成更重的元素。